另一个呢是一个修电器和煤气设备的一个公司，叫 Metro 啥啥啥的啊，它的标识是蓝色，专门在 City 和附近的区域做，套路跟那个水管工是一样的，不知道是不是一个师傅教出来的啊。我们有一个房子，这个暖气机坏了，他们预收了上门费，去看了3分钟就打电话，跟我说要打开机器做诊断啊，要收1300的诊断费，这个你敢答应吗？交了1300，那后面不知道还有多少坑在等着你。我付的那个上门费，难道不是叫你去查找故障原因的吗？所以啊，凡是这种预收上门费，并且能快速到场的，大家都要多一个心眼，搞不好就是这种套路。除了这个穿西装的之外啊，还有一种是穿草鞋的骗子，这种人的文化程度低一点，他明着骗。